狗狗生气不理主人，看到主人拿肉立马变脸。马桶这傻狗居然生闷气了，不想搭理我，我已经叫它几十遍了，爱搭不理的，就这副熊样子往这一躺一趴，生闷气呢。你看这委屈巴巴的样子，就因为昨天我哄娃的时候它过来争风吃醋嘛，我就没搭理它哄娃去了，它就记仇了，生气了，你知道吧？一直就这个熊样子，这第二天了还这个熊样子。马桶，你这个脾气就是臭，气性大，爱记仇，爱吃小性子。你说你是啥气啊？你跟小宝宝争什么宠啊？我陪他的时候肯定没法陪你啊，对不对？那咋的啊？现在呢？现在我专门来陪你了，你又不搭理我了，啊？对我爱搭不理的，理不理我？还不搭理我是不是？行，马总，你给我等着啊！你给我等着，有能耐你就高冷下去，我看你能挺多久啊？才不鸟你，吓唬谁呢？马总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理我不理我？坐等打脸啊！哎！哎，你不是不理我吗？你不是高冷吗？你不是生我的气吗？你不是 emo 吗？emo 吗？啊？来吧，讲这一块。一提到吃的你就变脸，一拿吃的就变脸。你说你是啥玩意儿？这盆肉都你的，行不行？哎呀，给你来块大的吧，就是大不大，肥不肥，肥不肥？快给我吃大黑，我发誓我再也不会不理你了。理不理我？不生气了吧？来，刚冷，继续刚冷，来，刚冷啊，刚冷，刚冷。一拿吃，拿一盆肉，立马翻脸，立马变脸。哎，他就是吃货，他是个。你瞧瞧，就咱俩一口都送。你这没大块肉，我都当场。哎呀，你都咽了，你也不嚼一嚼啊？你不嚼的话不好消化啊！啊，嚼一嚼啊，慢慢去嚼一嚼，都是你的，别抢，谁跟你抢？我能吃吗？对呀，防的就是你，吃到我嘴里我才放心。哎呀妈呀，实在是太香了！啊，对，嚼一嚼，嚼，这次给面子还嚼了两下，来，哎，不给你了，小样，小心吧。哎呀，不让吃，想吃吗？哎呀，还跟我生气不生啦？啊，还理我不理我？啊，还一摸不一摸？啊，别变脸呐！哎呀，我心情。来，给吧，给吧，给吧，给。真的是。